大家暗晚大家好，我是火鸡，恁的网络好厝边啊，今日找到三位厝边，毋是北来的，是邀请过来做阵开讲安尼，咱就照顺序来请大家介绍一下家己好啊，我的阿慧好，所以来咱请恁来介绍一下家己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无摩萨斗机星的乐啊，你就恁来，目前正在做出道的准备，个性较强，思想会听的跳来跳去，所以希望大家都爱较恁来的。好，讲完，后一个，来，咱请大家好，我是西语。我想我的名要用台语要安怎讲呢？哎呦，我拢叫你西语，应该嘛会使。应该嘛会使好。大家好，我是西语。平常时咧唱歌，唱歌会录起来，放伫 YouTube 顶悬，有当时会伫 Twitch 顶悬开台。阿爸。这个足紧张，太安尼。阿爸。好，耶，安尼安尼咱请棍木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家己好无？最后一个，大家晚安，我是市棍木，我是好好将军继承人，唔知当时该毕业，唔是迄毕业啦。不是迄毕业，我是讲，唔知当时会当出道啦，不是毕业啦。哈，出道就要毕业吧？三色头。什么三色头？谁按的？什么30刀啦？迄是你哦。原来你头拄仔传的迄个。我本来是想要用别项，结果我想，这是啥来听看卖？个是这个念伊个无去啊，等下，你继续讲歹势。无啊，我讲完啦。好讲。迄个。对不起啊，继续食我暗顿。安尼，我先来甲大家小姐问下，毋是你哪会来耍人的角啦？我就掠咧尔。哦，你是当做。卖你啊。你是坐公车还是坐捷运？你就是手爱举咧，才袂跋倒安尼呢？手爱举咧。有够过分呢！哇，安尼恁来恁毋得做好举的，做好举人。为什么？为你的角度，咱甲你举起来。会当自己变的，还是足轻的意思吧？那变好举啦。哦，就是。因为你有一个好镜头，嘿，你有一个好镜的所在，通真简单，甲你就举起来。无啊，我镜头无照出来咧，叫人冻掉。你头毛拢冻了，看袂到。啊。安尼，我来点我的镜头吼。毋是安尼，应该是安尼啦。来给大家小姐问，阿聪阿叔暗暗有伊头条去车上暗暗有西语，还是我叫你喜舞好啊？喜舞暗暗，有阿玲暗暗，有鸟味果水暗暗，应该无绕高去吼。我看到有人讲我的鹿角看起来好食，为什么？是安怎上啦？上他也看起来好食。像你甲我偷食，莫甲我食啦！我才鼓嘴着你甘要甲我食嘛。鹿角拢是骨头，他会好食。毋是当做药材啊，是安怎？做药材较听起来较正常啊。无就是做迄落。我无想要死的，是莫甲我做药材，好无？我无想要做药材。厝内边有无会当吊你的帽啊？我帽啊？就是吊帽啊。所以我即后盖头壳顶着骨领衫，安尼海边啊人拢互我弄的，对。对，毋是你要安怎戴帽啊？我可能会使甲我的角收起来吧。
哦，这是你这加个这个字，哎呀，有像安尼甲我夹手起来，我就会使滴无啊啦。这是伫你的无啊创两个空安尼。嘛是可以呢。毋过安尼滴无啊滴足久诶，我应该是先滴啊，然后学两空搁较插转去，安尼较简单。哦，会足奇怪嘛？听起来袂像迄个夹会当拔起来。系啊。哎呀，我夹真正会拔诶，我是吸招呢。我其實我係夾是吸招，所以伊毋知會拔。嘿，人會使拔，啊，我會袂使哦，我會袂使哦。伊會敢會當用機誒，伊會敢若會當用機，袂使用拔。唔是安尼講誒，我毋是安尼講。若是有你誒觀眾掠你受氣，你就會當家己迄兩支夾拔起來，啊，共線就對啊。所以這是愛用電嗎？係啊，安尼我行恁奶會當做伙一組呢，就是一組共拍的無，拍人誒，一個線水一個用夾來共燒。哎呦，你會整別人的嘴皮哦？哎呀，唔知嗎？我唔知你會整嘴皮。就是因即擺咧白字要扇嘴皮，等我出道要扇嘴皮，即因在講講。因講這是就是因嘅一種，因嘅怎樣講？學歷，因嘅努力。啊，看起來你嘛就介因嘅，攏對因就好啊，算好吧，應該吧？我唔知這是唔是算好咯。人有歡喜就有算啊。哦，安就對因就好，因應該是就歡喜嘅，所以家己互你拍鼓啊者。誒，安尼講我足有畫面呢，就會當想象講，就一個人伊就是可能白咧，就是拍佇塗骹，啊面就互阿好扇喙皮，啊你會當摕你個家己講尻川安尼做有畫面呢。哎呦，哎呦，夠強喎！啊，然後阮走去咯，火節迄個直播來播，我係佇阮遐播遐。哈，你是講即種物件攏愛佇我遮放上賣啦？我毋是做迄種，我毋是做即道的呢。哇！安尼個樣袂歹呢，我感覺這是一個袂歹節目。咱今日這個會議愛開講就甲無啦。哇！啊，應該冇這吧？啊，有啥？對。好，啊，其實今仔日吼有準備講，驚講大家一開始較青分吼，咱照例攏會先耍一下簡單的破冰的 game 吼，啊，今日準備的是可能大家攏捌耍過，或者兩項事實甲一項白冊，吼，就是講，哈？這唔對吧？唔是兩項，不是小到唔是兩項白冊一個事實。哇！兩個白冊一個事實對啊，我看到是安尼呢，我互你兩個。兩個白白冊冊的事實呢，唔是兩個事實一個白冊呢。哦，是兩個白冊咯。你是寫兩個白冊一個事實是相反倒對。安尼我頭解一下我的答案。你可能愛改別條啊，因為你改答案，阮可能知影是倒一個改過。無可能，我唔相信。我閣想講，哇，迄兩個白冊話有夠困難的，因為我較愛講事實。對啊，真係足困難的，我差不多想足久誒。真的，我嘛是。不要緊，阿慧豆豆改阮哪講？嘿，不要緊。有時間啊，啊，恁做話講誒。那會當幫你騰一下時間咧。對啊，為什麼你會動來動去？因為唱歌我要聽。安尼，阮的內容講是嘛愛改過。免啊，因為一個人改，就四個人共款咯，所以咱免改啊。係啊，敢若而且是我家己記唔對，應該是我愛改。應該是伊寫的吧，然後伊記唔對。係我家己記唔對，啊好。要注意。啊好。
3月安安，我先到三工行观众说的安安，哎，好哦好啊陈月好啊暗安，个骨头面暗安。不当面安安。大家好，因足侪人咧讲好的公园啊，歹的所在咧。嘿，拢是种咧。哦，直接唱歌哦。哇，有人咧弹琴咧，那只搞。现在当时讲是西语，是。我感觉是西语，因为伊的动作看起来敢若咱弹琴的手。系啊，这个哦，阮知咯。阮好的部分就是，阮若是成功啊，互西语唱一个歌，啊，阮若是失败，互西语弹地琴，安尼好毋好？那会拢是咧。有一个听歌，一个弹琴，看到一个成功安尼。感觉会使。会使哦。我听你表演啦。对哦。安尼讲，恁奈互我不安，是安怎？是安怎互你不安？太不安。我想跳吗？应该是要会讲啥物危险的啦吼，应该是无啦吼。今仔日要袂，今仔日要袂。我加油！我若是讲想，你再甲我提醒。好。啊，我其实改好啊，所以大家免烦恼，咱会使开始啊。对哦。西语做伙联动，我即摆和你讲伊的皮足，伊的皮会当动足侪物件呢。嘿啊，人3D 的啊。对啊。伊这是讲是3D，毋是吧？敢毋对吧？毋是。伊甲咱无共，嘿。是啊。安尼吗？小等，再来问一个好啊。OK。会使啊。好，咱开始今日的活动啦。开始。所以其实是2项白菜，佮1项事实安尼。2项白菜，1项事实。哎，你个会当比。对。哎，好。安尼，哇，咁困难呢？敢是大家人爱家己念者、读者。好啊，家己念较简单，一直看字就困难呢。啊，那为我这边开始，是要为说会哦，为你开始，你都介绍为你开始了。好，今日的暗顿食啥物？第一个是八甲，啊，第二个是肉酥交水吹卵，敢是吹卵还是用撒的？水撒卵啦，安尼我就讲撒卵好啊，就是肉酥交撒卵。第三个 pasta， 就是两个是白菜，一个是素食的。哦，我想讲食1项袂饱，应该是2项素食，结果毋是。我胃较大歹势。我应该是3个拢食着。无啦，我先只要一个，小等下播了后，再来去食别项。哦，了解。好嘛？嘿，好。西语的是解酒要买满100工，是一个神经病，甲讨厌食咸。为什么会叫神经病？我感觉就好笑。哦，一个真诶，2个假，真困难呢。3个看起来拢敢若假。什么意思？这问题，但是我有些问题。恁奈是毋是减一个？伊这边敢若华语、英文各减一个呢，毋是爱3个。有台语、华语、英语。我真无看到啊！你，我画面上看到华语甲英语尔呢。你是毋是馆长有叫人卡掉？因为我怀疑你去馆长的所在才看得到。这馆长是外面的馆长。无，我甲刷过来。我无开。恁哪伤悬啊啦？哦，我想你个。对啊，好，安尼会使啊。好，安尼好。好。所以我讲话晓。对啊。我捌着过奖。第一个是台语的朗读的比赛，第二是华语的朗读的比赛，第
第三是英语的朗读的比赛，一个真诶两个假的。哦，真诶，两个假。得奖就是代表有第一名、第二名、第三名，嘿，毋管啥物奖拢会使算，咱就叫得奖。啊，就是你是讲哎呦，第一名到第三名才有算，其他的拢无准算安尼。我想讲，哦，遮严格啊？哈？啊，啥物意思？有诶是迄个啊，入围啊，还是啥物？哦，无我意思是讲，啥物奖拢会使叫得奖啊，就是嘿对。哦，好，好，啊，刷来我推的。荐我你。嘿，我的旧较长，嘿，我第一个是我捌替台语 YouTube 做字幕，嘿，第二个是我顶礼拜有一工无食咖啡，第三项是我捌替台语电动配音，啊，这嘛是一项是事实，两个是假的哦，嘿，好，那会当开始约啊，好，好，为什么开始？也困难呢。录一下开始。啊，我感觉恁来应该是捌。我想讲没，通常拢会伊个讲，想讲你台语讲遮还有做啥？讲遮练凳应该是台语朗读吼。敢是。你是讲摇对的分，你是讲摇对还是摇毋对的部分是台语朗读？我想讲你应该是台语朗读对顶，啊，毋过你会甲出做题目，可能就是代志，毋是戆人所想的遐尼简单。我安尼讲话，为什么我家己嘛会舞甲回飒飒？是因为我朗读甲演讲拢有参加过，所以有的是演讲得过奖，有的是朗读得过奖。哇！哦，所以会较歹摇，因为我家己嘛回飒飒。啊，你你家己嘛会啥啥？哎呦，无怪你我做讲你调，我袂讲毋对。哈。有较困难无？但是第一个是英文的笼统，我感觉。你是讲我得过奖还是毋捌得过奖的是英文？得过奖的是英文笼统。安尼西语你为什么感觉？感觉是英语啊？为什么感觉是英语？毋知呢，我的直觉就是安尼想。哦，你摇对啊，有够紧的。对啊，你真是哇！你 international log 呢？我英语无足够，我迄阵是朗读英语得过奖，啊华语甲台语是演讲得过奖。哦，哇，三项全能安尼！哎呦哎呦，啊无啦，迄拢细汉的代志咯。哇，细汉就遮搞哦！这还遮搞，哎呦大喂，汉袂记了了，我我个道具，这事你情要家己看真厉配音害。家己配音。唔够老的呢。哇！哇，好他的安安欢迎。我会遮紧就摇完，好，我后一个。你哇，我买摇阿好好啊，我感觉阿好应该是食burger哦。我感觉食burger迄个真诶。是你想要，你家己想要食吼？恁另外两个敢有必要？应该互咱一个机会，嘿，互阮想对啊者。，好啊，我感觉应该是三人啊，安尼我经 pasta，会霸手，我经啊还有咧 pasta。好，安尼要公布西语调。哎呦，哦，啊，能摇着啊，三对啊，人他们叫爸所有调啊，有够紧诶，有够搞诶。呀，足紧诶。我拄仔看阮老爸叫我爱甲我诶外套脱掉呢，伊讲安尼甲恁较细，哦，有影咧，不行，我为什么？甲脱掉，我甲脱掉，拢白白啊，拢白白。嘿，阮三个拢穿白色嘅衫。安尼我无法度烫安尼，我讲爱烫，我要烫到。你敢有通疼？唔是呢？你会不会脱去都无去啊？系啊，想看卖诶，你千万莫无去。嘿啊，冇安尼，大家冷静。我嘴看来讲我有白鞋跳跳，我买啥？白色嘅衫，你会当豆豆啊吹，袂要紧，你随时会当换。对哦，哦，恁过来要我诶试看卖，好，我想看卖。诶，你会上困难后，一个，我讲你会上困难。对哦，嘿，对。今日按两个假，我会记，
我会记你钓的是鱼讨厌食咸，哦，伊讨厌食，我感觉伊看起来就是会食咸的人。我嘛想要幼衫呢，对，我嘛想要幼衫呢。哈，要毋过我看到你就想要讲你的，我安尼想歹无？无咱同齐经济啊。啊，你要经理啊？还是我来经济？安尼至少有一个人会摇着，水啊，你想较，OK，巧啊？我摇伊好啊，虽然我毋知为虾米爱摇伊，我摇伊好啊，按一人一个袂歹，安怎摇拢会有人钓，赞赞赞！哎，我要公布但是咧，哇，我今日要和恁做无共款啊。无共快款，紧啦！哦，不要紧啊，不要紧，不要紧。你啊，就先迄个一个，我安尼讲会伤歹无？你要讲啥？你要讲啥？讲看麦，讲看麦你。讲看麦。我感觉伊啊，就先迄个摕一个水晶球，啊，踮遐咧，甲阮迄个卜卦，啊，阮三个是来甲你要找你卜卦的人客，安尼排队。哦，其实是讲，咱三位是迄个信徒，所以拢穿迄个港式的。哦，你太换衫啊！伊是迄个师傅诶，伊是迄个师傅诶，迄阿好是敢若师傅。就是算种塔罗牌，啊，你算白哦，我记得你算水晶球迄种的球诶，结果你算白啊，塔罗牌，台语敢若是塔罗牌，到是安尼，塔罗牌，塔罗牌应该塔罗牌，应该塔罗牌吧，我敢若听过。啊，无咱来甲迄个观众来 SOS 者，塔罗牌是毋是叫塔罗牌？应该是啦。听起来甲原底的声有像，应该是不是有合理。有种，毋是有迄种，就是地环的，我记记敢有地环的。可能有毋知呢，因为我敢若是叫伊塔罗牌，若是用台语来讲，哦，会款。看嘛，别人男生嘛是对啊，因为大家拢会去表里，就是摕枪伫遐拔嘛，对吧？嘛，无摕杯啦，摕杯伫遐拔，啊，然后搁摕枪，搁伫遐摕抽枪，啊，抽枪看嘛，大家抽啥物的内容啊？安尼嘛算是我嘛是算也算无对啊。迄算塔罗牌嘛？迄敢若是迄个抽签逼签诗的呢，敢若无共平静，毋是平静，无共活动。啊，毋是拢算讲是算命，还是意思无共？我拢会使啊，无啊，我其实不要用塔罗牌啊。哦，我就是你讲你会晓。你毋是吧？第一句是台语，什么意思？看无？无啦，无啦，伊想讲。我是讲台语，伊就话赛啊。我即马听有咯，我想什么意思？我即马听，我看内底是塔罗牌无毋对，我敢若讲对啊。你有吹到？有一个讲诶，我叫袂出伊诶名咧，伊要安怎称呼啊？你敢是小准？敢是小准？我会记敢有一个，我敢若会记有一个就是伫咧喙顶面有看过一个对，就是对中我的人叫小准，敢是你？我毋知，应该是啊。哦，我看你 YouTube 的名，敢会当叫你 Sarion， 敢会当叫你 Sarion， 你会当甲我讲一下。Sorry 哦，我毋知要安怎称呼歹势。啊，迄是你的班长啊？你迄边你会知伊诶名？狐狸，是我想的迄个吗？狐狸，不是狐狸呢？狐狸，哦，真正是狐狐狸狐狸呵，狐狸啊嘛，狐狸。塔罗牌是音译，嘿，所以叫塔罗牌啊。塔罗卡，所以塔罗牌直接叫塔罗牌就好，对啊，所以会使叫塔罗牌无毋对，我安尼讲是对诶，耶，恭喜恭喜！无证婚，耶，无证婚无着婚，大家真欢喜。因为阮西语还未约出来，西语所以你答案是啥？我毋知。来，公布一下哦。是答案是
第二个是真的，我会赢。哇，有真的看佫有第即种代志，请我问第一个感觉是这都是讲复合的，好笑的。第一个是解救已经满147天，哦，你是写还未滿所以假。啊？你你有咧其实是已算哦？经要啉2有啥物要啊，算中间有断过一摆。哦，我是無食酒的，我嘛无，我食酒所以我等一世人，我等一世人。咁我食酒好，啊唔通变酒鬼。無，因為我足討厭酒的，所以我啊袂捌，我是連捌攏唔捌的迄種，毋是長爾，就是袂捌的迄種。哦，所以若我是身阵体關係，所以講我無法度啉酒。啊，哎呦，過敏呢？啊，會要講啥？無啊，我想講你連捌都毋捌，意思是講真正疫情的時陣，若是要噴酒精，你也袂當摕迄目手安尼。我毋是捌酒啊，我是不是安尼講講，我我咧講啉落去啊，你會摕酒精啉啊嗎？後別講，我後別講，啉酒精，袂使哦，好笑袂使哦。講話你是要甲你的腦後消毒去哦？係啊，這有做體內消毒啊，酒鬼攏嘛安尼講袂。當啉啊你。我感覺無需要幫我的腦後消毒，應因該是毋是為有消無消共款攏會着獎。我感覺迄個，哇，這嗯，歌詞說酒是暫時的舞伴，酒是暫時的，袂曉唱呢。就是什麼是？相時的舞伴，舞伴，噠噠噠噠，我會記歌詞我拍攝。哦，大家攏小可會曉。你是阮就是的性命你，是，哦，若是是你是醒來有你做伴，還是母是啊？是什麼？但是拎落去，迄個。誒，你唔落去，你唔落去，唔通流去，敢若唔是調呢？敢若講通調呢？啊，恁落去，恁落去，唔通流開，嘿，跳落去，跳落去，大家歡喜。嘿，今仔日咱講你，放一杯愛情的酒，嘿，我真係冇落。要來祝福你，咚咚咚，恰恰等家袂當放袂啊記。我覺得好笑誒，那大家都聽用我去唱歌啊，經典的。好笑。啊，我繼續講，哦，好，請，歹勢。第二條是迄個 ADHD， ADHD，哦， ADHD，我英語無好。伊個花文是迄個我剛剛知咯，剛剛知咯，應該。叫啥來去？迄個注意在你是不是什在注意力不足過動症。哦，這最厲害，好，我用唔到拍攝。所以我唔知英語敢若籠統，因為我無法度講傷濟，我看念會使，但個用想的無法度，所以所以唔知是籠統。我冇緊冇緊。我等下好。哦，所以你講的神經病是這個意思。其實對，是神經病，神經病，免講胃口喲，神經病冇唔對。哦，竟然是這個意思呵。對啊，注意力不集中，是嗎？是叫這個名嗎？對對對算是神經的一種哦，伊迄是算神經的一種。因為迄是頭腦無生無對，造成的。哦，迄是頭腦生無對造成的。所以是頭腦內底有神經。你頭腦幾粒攏神經啊？是啊，頭腦是神經大造成的。鋪神經啊！我記得伊甲迄什麼電腦、啊腦，感覺就一堆腦安尼無神經嗎？電腦啊腦嘛是幾粒的神經啊？啊，迄嘛神腦經，就是神經做的，迄都神經做的啦。內底攏神經啦。腦腦嘛神經啦。一條一條，敢若救棍共款迄種一條一條的物件，啊，平常啊，是規圓的物件。別個所在就是一條一條啊，啊，你的頭殼就規圓的啊，上大粒的啊。哦嘿啦，所以身軀的神經甲頭的神經生了無共款。我是無研生了究，共款，攏好做神生經啦。了共款。哦，其實生了真複同款雜啊，夠複雜的，今仔日咱講到遮複雜。都毋是咧，迄個醫學迄個討論是咧，
够好笑。好啦，想跳啊，转来哦，转来哦，转来转来转哎，来哦。人还袂讲掉，后来安尼我其实就是我无有无无，伊第三项还袂讲掉，其实毋是讨厌食咸啦，是会过敏啦。是贵面啊，你的贵宾两个拢是毋食，抑个毋是因为讨厌，是因为过敏，原因无共意思。对对对，哦，无怪会遮歹药，因为知影你毋食咸的人会当做你是讨厌。哦，对，哦，巧哦，你这个巧题目啦想了有够够的，我会过敏啦。想了有够水。我感觉无过敏过，哦，然后真好，我我是哦，你对啊，逐工过敏，遮尔合，你是对啥物过敏？逐工拢会目着空气吗？我对日头过敏，日头你是无想要出门，还是真正对日头过敏啊？真的啦。哦，真的，你是皮肤会痒啊？哎呀，若伤烧，天气伤烧热，还是晒着日头，还是食着咸，拢会过敏。哦，安尼，最近寒你就较舒适吗？还是无？其实无，因为若热人的时阵，大家拢会开冷气，寒人大家较袂开冷气，所以较热。哦啊，竟然是寒天较热。哦，我感觉生脑了呢。生神经啊！我总算有神经啊！发神经啊！我感觉神经发毋对所在呢，怪怪。别紧，今日是发神经啊，水。我觉好笑诶！咱神经接起来啊，因为是两条无共款的神经，即马已经连做伙啊。哎，哦，听无？有困难啊，做手机啊。别紧，豆豆啊发。人对无钱过敏啊！我钱过敏，真个有对啊，大家拢安尼。跳哦。哦，安尼逐工拢艰苦。我是对什物件泰国蟹哦，我是对泰国蟹会过敏。敢若泰国蟹，别个蟹会使。凉蟹都袂过敏啊，的。迄个会呢，就是敢若泰国蟹会过敏。哦，我有听过，伊啥物蟹拢过敏，就是凉蟹袂过敏。因为凉蟹较贵啊。咁是安尼啦。但我想讲，毋通蟹啊，那会无共。就我有拄过的人是真正凉蟹甲蟹啊无共款，然后我是毋知啊。凉蟹算别种诶，也趣味啊，什物因创白种？为凉蟹算别种啦，毋是甲通常会看到迄几种蟹啊是共种物件。哦，你是讲伫迄个物种的分类来讲，就是差较远。对啊，较远。差较远嘛，我嘛知呢。哇，刚刚听一来生啊！咱的节目我得到有营养诶，嘿。水哦！感谢大家提供营养，我看啊，提供营养喺呢邊。哇，YouTube 啱應該無談唔到啦吼，那談唔到我講一個。對，誒，歡迎你來看。歡迎你來。咱話有會記誒。好來請。係啊，我個第一個，因為我知是倒一個 YouTuber。哦，你知哦？這都毋是有啊。算呢，有啊算呢。我看過，因為我嘛有看過伊個影片，我知是倒一個。哦，這都毋是有啊。我無想到有人。其他人會絕對無可能啊，因為阿輝就愛啉咖啡，伊一工無啉咖啡就無度做工課。哇，你太對我遮了解，你是比伫我的三拄仔內底哦。我無迄個興趣好，安尼就好。啊，毋是第三項啥我無可能。無啊，我就想要伊神經的呢。啊？啥物神經？啊？毋是神經，我講神經，真正的神經，變做真的啦。安尼講較。當時變做真的，第三個。我叫第，是要要着還是要毋着？要着的，所以第三個還袂。
我是约第三个也未发生，我感觉迄是伊未来的计划，所以我感觉毋是啥。哦，会使哦诶，我感觉我又丢了呢做可能。我顶礼拜有一天无食咖啡，顶礼拜，顶礼拜，毋知呢，伊定定咧食。对啊，连你都知安尼食咖啡，我捌替拜 YouTuber 做礼物，后来我约伊好啊，凊彩药。哦，这已經毋是哦，已經有人甲答案講出來啊。啥物有答案？直到我要去偷看。我无讲是啥啊，啊我拄则讲了啊反正伊甲恁骗啊，干嘛咧？应该是袂贵宾啦。原主是黑头，哦，是黑头的差别哦。诶，是遐的頭。原来你伊跟一般黑头无共款。哎呀，伊个是脑的问题啦。啊，你是要去倒位？一般是内底頭腦較有影響，哦，真正是頭腦。是規只蝦啊攏有。哦，所以是頭腦是我是有問題。对黑头过敏，毋是对，是对黑肉。可能是蝦吧，因為嘛有的人是蝦吧甲蝦啊的血埋的。我是规只拢会过，我是食规只拢会過敏的。哦，所我以大家听到的是人迄个壳呢，我听到的是对黑矮壳，那什么甲壳素hiệu，敢是？对对对啊，对啊，对这可能对做在我海产听到的是弄迄壳。對啊，个啊，是的，我之前有听过有一个较趣味的呢，伊是啥物？伊也要算命，所以伊有啥物四支卡袂食是两支卡，伊算规支卡就对了。我讲哦，趣味，然后袂记伊是啥物袂食，就是我知迄種。我袂记是四支还是两支的袂食，就是伊算规支卡，即两支卡我会食，是两支卡我袂食呢。我讲食趣味，啊，系这我啊，听过，我袂记哦。我听过。但但是台灣才真濟啊。我咱讲袂当食牛还是食啥？牛较定看，食牛牛较定看，对。嗯因为规支卡我感觉就特别的，我较含咧拄着算规支卡的。但是我听过有人是因为宗教的关系，就是讲敢若什物嘛是共款是规支卡袂当食，啊什物物件袂当食，就是敢若会使食，比如啥鱼啊，还是鸡啊这种类的，啊伊猪肉、牛肉这种就无食。嗯哦宗教問題較濟啦。嗯，一般我聽過的是像信觀音咧，無食牛。啊，觀音無食牛，我毋知呢。因為觀音無食牛。因為觀音是徛佇牛頂懸的。哦，我剛才迄個若拜文昌嘛是袂曉食牛，文昌對公嘛是無食牛啊。文昌嘛是牛，伊嘛是徛牛的。文昌甲觀音是徛，牛。對徛牛。啊，信印度教的嘛是無食牛。哦，這個我知。哦，印度教我知，印度教。啊，迄個回教的是，對，回教是毋食豬。回教無食豬吧，我知。嘿，這我知。有人講迄是黑哥的關係，黑哥貴賓嘛的。哦，黑哥。黑哥，迄就是黑腦。哦，黑哥就是黑腦。黑腦甲伊的內臟甲一寡物件，迄叫做黑哥。哦，就是腦甲其他物件連做伙有做黑哥安尼。對。我昨個阿輝做伙講，迄就是迄，我感覺有夠好笑。就真咧迄個啊，就真做迄個，迄個啥正經誒。我以為就好笑，你講。就夠有夠好笑誒。敢若戲舞無感覺迄個像哎呀，就是安尼，我解釋啊，就正常誒，我攏。我嘛咧生腦，恁兩個拄好啊，袂知影。嘿，今仔日我嘛有生腦水。對，阮生足濟腦。足濟是你是要幾粒？嘿，發神經啦。無，是迄腦變較大粒。做無一定變較大粒嘛，有可能胃一粒。啊，變做一粒大粒的，變做一粒足大粒的，對無？
应该是安尼，听起来我真恐怖白听起来有淡薄仔恐怖。讲，啊，你我若白讲诶，你若毋若一粒嘛足恐怖。嘿系啊，莫搞我信到安尼。诶，真诶呢，我感觉我经济连爸爸定定拢咧一粒头两粒大啊，哇！我那个球是无啥好啊，对啊，迄你的爸爸呢？我来帮爸爸拍一下鼓诶，你的良心到底在哪里？里？无伫遮，无伫遮，无伫遮，啊，非得无伫遮好 ，OK。好，比较好笑诶，所以我们在做啥？啊，安尼我感觉公布答案啊。又答案对，好，请公布，对啊，最大是啥？对，一个是真的咧。答案是我捌替台语 YouTuber 做字幕。我又对啊哦，对啊对啊，就是刚才讲都讲多一个，应讲该者，的对。伊有写，就是迄个台南名阿佑的影片，恁会使去。台南阿妹啊的影片就是伊有做直播，哈，敢是直播？伊是有做影片啦。你无啊，字幕哦，字幕，嘿嘿嘿，对对字幕对。迄阵就是有拄好有家己做字幕，啊，恁去找有一个号做法白开讲的系列，就是法律白话文加迄个台南名合作的系列，啊，迄下骹的迄个说明有写迄字幕上拍，啊，有的是我，有的毋是，嘿，无重要。哦嘿，哇，迄真正无简单呢，因啊，无啊，讲足多诶。就是拼就做会出来。哦，我对我来讲法律足困难，你莫讲台语，我连华语拢，唉，一粒头毛会笑。无啊，迄讲是因咧讲啊，我听无嘛，袂要紧。我负责拍。有道理呢。对啊，是对一集啊，对一集，我会记得是性骚扰一集的高刷啦，性骚扰高刷，啊，还有迄个毋是啊，吊树得益，就是迄个赛车弄着人得走。我会记得即两集是，啊，还有别集啊，别集我较无印象，所以去有一集了，我有伫咧影片后壁有看到，啊，然后我就无看。嘿嘿嘿，就其中一部分是我啦。要过你拍你嘛是爱知影倒一个你嘛是做搞工的啊。对啊，普通啦你毋是甲吹过？我感觉发掉的物件拢足恐怖。恐怖，安尼形容敢若怪怪。你都毋是咧犯法，是有啥物通恐怖？就是要甲列法。有观众讲啊，伊足好现回即个 MBTI 是啥物？是倒一个？啊！我逐摆册拢无啥共，所以我母甲尾啊，我家己嘛袂记。后摆有机会再。扶梯。我好现一件代志，你大概无共有测过 I 嘛，测过 E 嘛是无？啊，无啦，拢爱啦，无共啊，毋我拢有过呢，嘿，我拢是 E 呢， I 嘛有 E 哦。我拢是 E 呢，我测过是 E 哦呢。，恁拢伊人，我拢有呢，你袂安怎？拢有啥物意思？你逐摆，你16种，我大概七个拢无共，哎呀，我嘛是16种我拢有着，我拢有过。你16种拢有丢过，你遐搞测16届以上哦。会对呢，啊，就对呢。哇，足爱啊，册哦，每一摆看到有人咧，佮有一寡人咧测的时阵，我就嘛咧测者，试看卖啊。哦，了解了解。大摆拢无朋友伤多啦，伊有16个以上的朋友，所以测过了届。哎呀，16个以上朋友啊，遮就3个啊。我无遐侪朋，我无找你测迄个 MBTI 啊，你是爱有找你测的朋友才有算一个，好无？我无遐多，所以你无算朋友就对啊，好知影啊无，。我是讲我无找伊测过诶，无共款的朋友。阮即摆穿共衫，你看白叔叔，白闪闪讲着。你是毋是讨厌我摸你的角？讨厌我吗？啊，我感觉这是正常的。一个头两粒大。哦，你好个普通的哦，我要笑死，我刚好这笑。好这大头症哦，啊，这就是大头针的由来。我白讲的啦。那落雨袂惊？你的头那我就哎呦，我揪转来哦，跟他食迄药啊。
无就是爱丽丝有条鱼有特殊，咱爱丽丝变大。伊嘛是伊毋是食药，还是啉药水，然后就变大有水，啊，还有 cream white， 敢是咁还是啥我无熟悉。有冇无？红红香，红伊黄。伊讲有啉。无啊，伊头不是就大吗？伊头不是大。伊头大应该毋是啉药水的关系，是本来就头大。收起了后，伊头就变大啊。敢若是呢，伊敢若是想起变大，你安尼讲，我敢若想起来了。哇，你记得够好。对呢，你记得较好，我记得歹歹。我个会甲记甲男做伙呢，全部拢男做伙记，就较好笑。我为着要出今仔日的题目，我去查，我到底得过什么奖，我家己嘛补袂清楚，查几部才查着。定咧着奖，无怪记袂掉。会啊。无定咧着，就是因为伤久，迄顶世人的代志，我即摆变落啊，我记遐侪要痛，对无？对啦。对啊，迄拢顶世人的代志咯，我即摆是落啊安尼，也无咧参加比赛哦，对吧？落啊，敢无比赛通参加？无啊，你当时看到落啊去参加演讲，还是龙头？无一定要限制伫演讲甲朗读啊。对啊。你咪拢参加别项啊，比绘图啊，还是写作文啊，比游泳啊，还是科学啊，科学就袂使。林江若是有迄个比困的，才来甲我叫，好，我来做伙参加。有呢，有种就是公信的，就是比公信的。安尼，敢几点钟你若公信，嘛公信几点钟，就是你就会当摕到奖金。迄就难呢。伊是安怎甲你你笑啊？你是毋是公信啊？看会出来，其实看会出来。啊？看会出来，但是有公信的人，你其实看会出来。啊，若比较明显咧，比较明显讲是正公信。反正我无装手机啊，算啥安尼讲算。明显应该袂使啊。系啊。因为伊是迄是测你的脑波。哦。啊，你这脑波？测脑波会看。真的啊，伊所以讲伊会测脑波。所以伊会用什么大片哦，就用贴片，应该是。嘿，我拄仔看迄有人讲迄大粒头飞到天顶，会变迄个恐怖的龟龟啊，感觉足好笑的恐怖的龟龟啊。你敢有看过迄个漫画？对啊，人头。我毋知我有看。人头。但我感觉足好笑的。哦，迄个无我就甲我换做死鱼啊飞出去，我就感觉足好笑。人头。歹势。有人若要画图会当画哦。我应该家己拍一下鼓着。好，你拍你。真的吗？鼓走出来哦，鼓。有我甲叫出来了。真的就无聊，为什么要拍鼓嘛？唔知。没啦。嘛有时嘛才有效果啊，对无？嘿啊，伊早做这节目嘛是拢会安尼，拢会讲一下笑口时阵拍一下鼓。手提山有有呢，迄什么人玲珑，玉西人玲珑是吗？剃西玉玲珑，玉西人玲珑是啥物？大家拢知影。新节目，阮新的节目。干嘛呢？恁奈先带头。恁奈要开这个节目就对好。袂歹呢，这效果真好诶。我都讲啥，我家己拢袂记啊。你讲玉西人玲珑啦。玉西人玲珑，可能听爸爸甲我记者，因讲想要看这啦。毋是你爱记哦。你感觉落甲敢记会掉，我落甲记袂掉。会使，我帮你，我写起来就会使。你竟然是阿浩帮我记，我要笑死啊！伊替你记啊，后摆迄个看你伤久无创，伊就会甲你问讲，你是要做啊袂？哇！无毋对。好笑，我配。我写起来啊！
哇哇哇哇，超好笑诶。啊，我想了。谢谢阿后，多谢阿后。那咪要温找春日，春日影是啥？哈，你唔知？哈？这网络做事件的秘密呢？虾米免做准的呀？最近还有出迄个台语配音的呢。对啊，哎呀，我看一摆笑一摆。我看到我的经纪人爸爸讲伊足侪客话书的，我要惊死咯！哦，伊竟然甲我讲伊足侪，哇哇哇！哇，所以是伊甲你写，啊，伊写了你才做。我啥物拢毋知，莫问我。哦，我敢若听着就感觉足恐怖的。哦，免惊啦，做 VTuber 就是安尼。讲话个讲翻头，我嘛毋知春日影哦。啊，你嘛毋知？你嘛毋知？啥物春日影啊？春日影，歹势念毋着你。迄歌名啦，啊，迄一出是拄迄法国的歌名吗？还是哇哇哇的歌名？拢毋是对吗哦。拢毋是。还是对？是林中春日，当时这。啊？当时两公春日。你是要弹啊？我感觉毋是我在想，哦，你真要弹啊？我要弹这条。你也要弹啊？不要弹，我是。无你看，是你隔壁迄个，你隔壁迄个敢若准备要，要弹。你身躯哪会无去？头告诉伊。有。但是我无去啊啦。真是好啦，是你吵，对。袂啊，我袂晓打。我哪里辛苦无去，敢手机在头尔。对啊。你可以当安尼哦。我感觉伊是调工的，因为我感觉伊是想要做诚侪代志，所以伊想讲啊，留一粒头就好啊，安尼身体较袂摸来摸去，咁会着安尼吧。哦。我袂晓，我毋知。这条。哦，毋捌，真正毋捌听。伊应该是真毋捌听过。毋捌听过。我感觉伊迄毛做了足好诶呢，伊迄头剩一粒嘛无瘪空呢，有够够诶。对啊。我想诶所在是甲别人无共。倒一个好啊，倒一个种建模诶，我来再看觅。我讲伊迄剩一粒头嘛无瘪空，真正足够诶。对啊。这样子，够厉害。一世人，什么？一世人，像一世人。迄拢经典的台词啦，嘿。系啊。迄就是一出 anime。阿公迄剧情袂输8点档。是呢，伊讲是，我想看觅。是毋是最近我有看过阿辉用过迄个逆势的唱片？画图面啊。敢我用的足侪面内底可能有，其中可能有。你是毋是一个查某囡仔的？嘿，足侪查某囡仔的，嘿。但是伊就是有种孤独啊，迄种的风格。就是咧讲乐团的故事啦。对，但是毋是孤独啊，我知毋是孤独啊。是电影还是连续剧？是一个，无，迄是漫画，伊是anime，伊是anime。你要讲是连续剧嘛？无。最近有出台语的。嘿啦。你连台语？但是毋是公司的，毋是公司出，但是敢是别个公司出的，这种台语的，台语配音的anime，对吧？但是迄个。台语是别人出的。台语是算是做佚佗的啦，毋是正式咧做台语版。正式的啊，好差不多。我有捌听过。
毋知安怎诶，咧大庆我就想要拍鼓诶。你要甲伊组乐团组一世人安尼呢？一世人一世人哦，我袂晓啦，我袂晓拍鼓啦。拍鼓我嘛搁咧学。东林的啊，是东林出的，毋是讲风哦。嘿，我顶到之前有人甲我讲，迄落八感啊会使模仿迄落拍鼓诶声，对，干嘛？为什么？伊就是B-box 诶一种口管。啊？哦，哦，迄我知影，嘿啊，你会晓啊？你喜欢者，我喜我袂晓，欢听你。我知影啊，我袂晓。哦，我记你会晓咧。你讲你知影，结果毋是。我是知影，我袂晓，嗯，哦，这伤困难啊。我敢若学过，伊讲念较紧诶，就变拍鼓诶声音咯。真的所以假？你会晓。哎呀，伊是，因为迄华语诶，毋是台语诶，伊就是剥橘子皮，剥橘子皮，剥橘子皮，剥吃，就是八柑仔皮，白白柑仔皮，八柑仔皮，白白食诶，安尼。哦，啊，念较紧诶，伊就变 B-box 咯。我感觉喜欢念较紧，还是毋免。会使，你会使喜会欢。使看来伊念较紧就是剥橘子皮，剥橘子皮，剥橘子皮，剥吃，啊，佫较紧就是剥橘子皮，剥橘子皮，剥橘子皮，剥吃。哦，安尼，敢听会着？我毋知听会着无。哎，你试看我觅。有迄感觉呢，有迄种比巴士的感觉有啊。嘿啊，你会晓八柑仔，就会晓 B-box 哦。啊，敢是安尼我？朋友甲我讲，嘿啊，多谢感八嘛，柑仔，就是啊，感觉。啊，我无使用八感嘛的。再讲就是感冒，你感冒就是感冒加盐摕去烘，安尼食你的感受就会好啊。哦，日本拢有安尼搬嘛。对啊，就是感冒烘，因讲的烘感冒。啊，恁敢有试过真正安尼食？我无试过呢。我有试过呢，啊，我有试过呢。咱台湾遮的做法应该是用迄落莱雅蓝冰糖落去烘。哦，哦，来呀！对啊我嘛知影即条，我嘛知影即条。啊，恁太拢知。最好食，这就好食。哦，我之前出去的时阵，啊然后拄好拄着感冒，啊我就看有即个方法咧，我嘛来试看卖啊，啊然后试完了，哦，我就排啉的啦，啊有效无效我嘛毋知。这好啉我是讲迄柑仔皮，我是讲柑仔皮迄个就排啉哦，的。当回来哦，可可，伊迄柑仔有迄可可的味啊，伊是因为烘过才会苦啊。柑仔毋是可可嘛？啊对啊，迄柑仔毋就是可可嘛？柑仔可可我重甜的，我食重甜的，所以我无法度。哦，我有阮朋友啉，伊讲无好啉，千万莫试排啉。用丁诶，你用啉的对啊？还是你是甲我无共方法的？毋是用食的我哦。看就是讲是食感冒呢，就是烘过的感冒，互伊放较冷的时阵，佮摕来食呢。哦，按我的方法甲你无共，我感觉是柑仔皮，等落去水内底煮，啊啉伊的汤。安尼我讲一个好啊，我就久以前有看过有人讲，扣啦摕来煮过，就是扣啦摕来煮啊，会当就是，伊就讲你若感冒的时阵，安尼啉会当好。然后我真正有一摆有试过，嗯，变就排啉的，你看，都找本事。我赶快排啉。哦，是敢若苦啦哦。无掺别的物件。我学过是，当时以前的扣啦，伊的原料是较天然的。因为正经的以前要啉100当正经的可乐内底有掺迄落有啊，大麻有掺。啊，毋是 cocaine 呢？ ，cocaine 应该是 cocaine 系啊还，是大麻袂记？应该是有 cocaine 才有做苦来。哦，嘿，那是迄个我看 cocaine 到正经是会当用做感冒药的材料。嘿嘿嘿，迄阵是这样。因为即摆毋是啊，即摆毋是即摆是毒品。对啊，我会记你讲较早迄个
扣拉发明出来的时阵，就是要摕来做迄个头疼药啊，还是感冒药啊？对。我知影这。太贵。对。哦，买啊，讲到扣啦，我想想着迄扣啦，扣扣啦甲迄鸡翅煮做有够好食的，可乐。扣啦鸡翅好食啊，够好食啊，我食介意，可能是因为伊的甜吧。有理。我爱食甜。安尼我感觉恁奶你会当煮啥子嘛？我即马最近有看到就是用养乐多来卤吧。哦。毋过我就平常煮诶。啊，你叫你无啊，爸爸煮。你就简单的啊，你就甲料穿好好嘛，啊用了就放去电锅起落就会使啊。你慢慢讲话。无重点，我先生出电锅，我先出碗，叫我有一寡鸡翅叫我都食啊，我先煮水面面。所以你是逐工拢食外口的？我食外口。我连电锅都电话，阮兜拢讲电话，连电话都无。恁讲电话，我讲电话。我拢讲电锅。我是连杯啊啦、配搭花拢无，毋是干那电锅无，连餐盘啊、配搭拢无。猪甲汤匙啊，食物件尔。无我汤匙啊嘛无，我汤匙啊嘛无，我拢无。猪咧，你拢无？猪无啊，我无啊，我就踮外口食，我是家己想要创啥？迄角慢落来就做猪就会使，较长啦，会使3秒。就无遐尼啊，我手长啦。后摆啉奶若是讲 VTuber 歹做歹做，会使去卖了。卖猪吗？卖面，迄带迄个猪有够长诶。我煮互家己食拢变淡啦，我煮互别人食，别人敢食，这才是重点。哦，我敢食。煮看你敢嘛？食？好啦，我煮的是会食，这样我变淡煮歹势。阮甲你试食看嘛啊！我着煮面，我就想着一件足好笑的代志。你讲。来，我咪讲我爱食猪嘛，然后我伫咧国校的时阵，我真正甲汤掺落去面内底煮，哈？好歹食。煮啥物件？汤。你国校煮面家己下汤哦？什么面？泡面哦？有正常的大面啊！啊！好歹食，千万毋通吃。你可以用汤哦。我要笑，我常常我想讲。甜甜甜就好食啊，面长长应该嘛是好食吧？好食甲好食应该就是变更较好食。国校会安尼想正常啦。无啦，你讲你爱用啥？你知啦？你爱用迄种，你爱用那种面线。面线长长的好食吗？用面线长长的比面较好食。哈，你哪会拢试过？面线甜甜啊！啊，你我毋知，我是嘛是就几前后白试过。无就用冬粉嘛会使，米粉冬粉。我毋知呢。若你爱用迄种油的迄种面，你袂当用大面。大面伊是迄种，伊有一个味就是，伊是碱味哦。就是，对。迄个味有可能较无好。迄掺糖的较歹食。对啊。有人讲我会买怪怪，即马敢会较好，还是嘛怪怪？可能头拄仔你较远的较无清。即马有清啊，遐。有清。有清。好。啊，我会喜欢够清，我看我退休。即马有，嘿，有问题拢会使讲出来，安尼我才有法度调整。多谢大家啦。对啊，安尼才有法度调整。对啊，刚刚这个时阵，我会使来拍地鼓。真正是专门咧拍鼓的。有够好笑诶！真正会当组乐团啊，组乐团啊，毋是要组啥？乐团是玩用足球，想要做足球。足球。为什么要加日本甲三色豆啊？想要做顺琴，电子琴想要做，想要做歌。我会当唱歌，我会当弹迄个吉他，我会当弹吉他，弹吉他加迄个琴。我要创啥？我嘛会当吹直笛。哇！哦，好，安尼大家拢叫你做。我嘛会当拍鼓。我敢啊，拍扑克安尼。我负责拍扑克好啊，这我会晓。
哦，我负责拍扑啊，我介即个所在，其他的职务敢若无适合我。组一世人的乐团，死鱼我负责拍拍扑啊，迄个。嘿，啉奶拍扑啊，我拍公歌，啊，棍捌拍观众安尼。恁奶敢有食过米台北？啊，啥物？你讲我食啥你？敢食过米台北啊？米台北有啊，因为我食甜的哦，你是食咸的啊甜的？因为我知影有甜的甲咸的。无诶，我感觉鸡个嘛好食呢。咸的敢是我较爱食甜的。咸的敢是像萝卜饭共款，就是搅迄个，哦，毋是搅肉，毋是搅肉素。无，咸的是敢若猪汤迄种的感觉。嘿，温冻汤有无？水，迄扁食汤啊，迄叫啥？米台北啊，煮咸的了，伊迄色水就像迄扁食汤的感觉，迄落汤的看起来像迄种感觉。啊，你讲汤会落落哦？就是扁食汤，毋是小可白白吗？嘿嘿嘿。就迄种感觉的汤安尼，对，米台北的汤会变安尼。因为米台北应该嘛是有一寡粉吧，所以甲扁食汤共款，迄水会看起来小可落落，应该是啦。你爱加迄种韭菜甲黑米落去煮，超好食。但是我来这边了，阮这边拢就是我即马住啊一个所在，拢无米台北。啊，无米台北，啊你可能爱走去应该有搞卫生。啦。我咱我爱那找啊记忆应该是有。爱吹啦，变做爱吹，但是我无看过。你家己煮就好啊我问看觅后摆甲伊讲。好，无问题。无对，你爱家己煮。然后就我变做等去山顶遐买啊。哦，山顶有咧卖米台北哦。无啦，伊就是应该是讲遐有一个砖头，啊遐有咧卖，啊所以讲变做，然后我有转去就是转去遐买安尼。哦，真趣味呢！伫咧山顶的米台北真好食，记起来。赞。有机会经过再来食，我嘛介爱食物件呢。但是你最近呢？我惊你互食去要安怎？啊，我无爱去咯，伊要甲我食，我无爱去啊。安全也是第一。我会当把你摕落来。啊，水，就等你即句话啦，哈，袂歹。结果是叫人好，送。我等你。哎，拍过真好食。迄个拍，又拍都拍，真好耍。真正要变做铁西玉玲珑啊！无，你毋是讲要叫啥物？玉西人玲珑，毋是我叫的，是你家己号名的。记毋着名，咱佫敢若佫袂歹听呢。我感觉会使呢。阮会当就是，这会当变做一个登记的客话，然后就是会使呢。每一摆拢就是邀请无共款的 VTuber 来这边来。是的。玉西，我家己叫袂出来，玉西啥物龙？你讲啥？玉西人玲珑啊，想起来。人玲珑玉西人玲珑要创啥？开讲哦，还是？开讲啊，还是讲要讲？你讲你讲要讲鬼故事？会讲有咧讲鬼故事，我袂记哩。无唱歌。故事。因当时讲迄个历史故事，啊，甲改做较无正经、较好笑的款，我会记得铁西玉玲珑是安尼，嘿。对。哦，啊，玉西人玲想珑，看你要创啥？咱无共款。系啊，咱若甲相信，等下讲咱 copy 要安怎？系啊，感觉要安怎？对啊，会惊呢。啊！想看未？你敢会有人真正用这咧做？我是毋捌看过啦。啊，阮会当做第一。想看。有人讲伊嘛食甜的呢，嘿，我嘛食甜的。哦。我知影迄米台北有咸的派甲甜的派安尼。我可以当玩家。食甜通好大趁钱。我叫伊食甜好用，结果满厝边咧。啊，毋是讲食甜佫会生后生，虽然可能你要生啊嘛？我还袂啊。所以我毋知讲好用，结果满厝边，因为我要护好厝边。这足重要的。加在
无，加在就是我逐摆介绍家己拢讲我是火鸡的网络好厝边啊，安尼有啊。火鸡就是好厝边，嘿，是的。赞哦，赞赞赞赞赞。对诶，我有听过你讲好厝边诶。有啊，伊是火鸡，咱的网络好厝边。哇，对，互你你记着就是我了。看到我经济人讲吼，莫讲鬼故事啦，因为尾仔拢是伊咧创。哦，所以变做伊爱写互你讲是啊。敢若有道理呢。哦，对啊，你就叫观众大家投稿啊，对吧？观众投稿咁嘛是会使啊。嗯，像我就来感觉就票。我就惊迄伊斗的歌，你毋敢讲。伤恐怖是啊吧？，你是讲是唔敢讲就莫讲啊。Marvel 顶面种啊，Marvel 我感觉足恐怖的呢，有的是真实的，有的毋是，有的是编的啦，嘿，但是有真是咧较几个恐怖。真实足恐怖的。嗯，有人讲伊已经准备好要做阿婴仔的食品了呢。那样啥啦食品，你要做啥物？啥啦要做红影食品啊？可能要等火节阿婴仔生出来。哦，要推销，原来是安尼。对啊我，是要推销。安尼多拄好会使，要互你的囡仔食咧。会使接迄个业配啊，接工商啊，会使会使。你有讲然后火鸡你当时要讲记我是假信，原来阿玲会惊。有呢，有人讲千金买厝，万金买厝，比真的呢。真诶，有即个话，敢若是买厝边吗？厝边较贵袂记啊。就是讲好的厝边较歹找啦。对，对，嗯，毋对，真正有即句俗语。嘿啊，大家若无聊会使去查，应该是买厝边吗？嘿啊，千还是千金买厝，万金买厝边啊。就是即句对。我想到一个问题，就是我之前看韩国有一个就是名册啊，因为伊有咧做，伊有做一寡就是足好笑迄种诶，伊就是敢会使讲是倒一个？就是应该李永哦，芝买好啊好。啊？啊？无啦，我是讲就是伊的就是伊的节目就是讲伊可能会插着隔壁，有可能会插着隔壁厝边，啊，再讲伊拢会。就是伊就是拢会买物件，就是讲先爱说自己讲啊，安尼歹势，因为我最近咧做节目，啊，所以讲我会甲人插着。哦。啊，恁讲会想要传物件，互恁的厝边讲，因为我咧做直播，有可能插着厝边安尼，恁敢会安尼做？我常常收到这件代志呢。我袂呢，有够巧呢，应该是我毋捌想过，我无因为我无想到过。我嘛无。哦，拢是厝边甲啊，我前啊，你未做过？我想过讲，我看逐个老话足好笑诶，伊想要偷笑。苹果暗暗，嘿，个酷沙话暗暗头拄仔无甲伊设只问，富沙吧暗暗，阿雪暗暗，毋知阿雪还有伫个无？我是拢无啦，我定定拢半暝啊2、3点咧练唱歌，练乐器。哎，你讲半暝2-3点像就菜安尼无呀？还是你要房间要无，要真要无，呃要无，还是你房间有特别处我是理过希？望歹。对啊，你敢是房间处理过？因为我有想过讲若讲我未来去就是去读册啊，我会就是要去外口租厝，安尼我是毋是爱伫咧我的就是我直播的所在，就是该做一寡改造，还是讲我先买一寡物件先互厝隔壁厝边就是讲啊，歹势，我有可能就是啥物工课的关系，啊，所以我会插着安尼，先爱说自己安尼。我咧想啦，我是想啊，我感觉你直接找一个厝吼，啊，隔音会较好的所在。对啊对啊，嗯因为改造其实无较省，那真正要做起来几百万的，重点是拢有，足贵的呢。诶，你找一个隔音的好，你嘛免烦恼隔壁是啥，因为你嘛听袂到因的声音，你对嘛听袂到你的声音。哦，我感觉这较紧。意思是讲厝本身的隔音较好，较要紧啦，啊，对改对对对造就是
好个较该慢，开就开钱。较贵。该做就贵诶，嘛就费气就搞工啊！你有时间点样有法有诶无诶，你可能会来找一个另外较好做的一个更较好诶配，毋是更较欢喜嘛？对啊，对啊，改做会当改甲开甲几万箍到几十万拢有。啊，敢若是就是会当，我有看过啊，有看过，就是会当做一个细细的啊，就是你伫咧迄个空间内面，哦，迄无效，迄其实无效，无效，真诶啊！迄无效。哦，你是讲一个较细，可能较成一个箱啊，甲你人架伫内对对对底，你应该无好。就比如说是一个箱啊，啊你甲你的电脑放咧内面，啊你伫咧迄个空间内面直播安尼，这无嘛，敢若效三面的。尔，你要有迄是迄个会当顶面甲后壁录音的时声拢会出去。阵，录出来的声音会较清气，啊，外口嘛是听会着。哦，嗯，迄是录音的用的。嗯，安尼啊，迄嘛所以，若做了伤细间，录出来的声音嘛是会会有歹听， echo，会有会歹 echo 听啊，。你有 echo 是袂试过？哦， ，echo 是袂会无较歹 echo 听。吗？哦，就乱乱。应该拢会用我当作是有 keep 音的 echo 吧所以应该较袂啦。因为迄一间啊，伤细间的时阵，迄声音拢会无啥适合。有诶，麦克收了伤高的时阵，嘛会变做有 echo 的情形。因为你啊，毋对，你若是海绵伊吸掉，应该是无 echo。对，当作我无 echo。讲，歹势。哦，那讲做见面错呢。对啊。嘿，你若是无海绵细间，你才会有 echo。啊，你已经有海绵伊吸掉，就无 echo。毋过也是无建议啦。就是咱下一个品质较无好就对啊。对，请迄其实是加开钱的。我嘛你说的。而且你原底目标是迄个声音无爱互厝边听着，啊，你结果嘛无解决即个问题，以后是对啊，会出去。我是无感觉着啊，那就无效啊，对无？对。所以大家做的是，就真正是直接找一个迄个外口听袂着的厝，较重要。嘿，这较重要较。简单，较简单。嗯，对，嗯会看起来较开钱，啊，其实会较省代志。嗯，对嘛较省，而且迄有诶内底老话讲，就是啊你安尼别人毋着知影你想。袂对呢，无啊，你就这个恐怖诶，这个较恐怖，我感觉。但是因为这样是讲的对呢，安尼嘛是，咱大家都知道你是对啊，嗯哎哟，恐怖哦！后摆因为是讲我有想过，就是讲要伫咧，就是要互老师看的资料顶面，就是写我有做过啥物物件，所以讲安尼敢会传出去？讲到这，我突然想到，我有一工暗时啊的时候，想问我的爸爸，我若是有一工吼要直播的时阵走去咯，毋是有迄落，一个包厢有无？就是租一个包厢，啊有提供电脑迄种所在，叫啥物啊？我毋知伊名。你讲迄种网络咖啡厅迄种诶，敢若是网络咖啡啊，听对。我想，我若走去遐做直播啊，毋着有隔音啊，个电脑个走了袂歹，是毋是会使解决一寡问题？啊，你爱逐摆去诶时阵，拢爱先迄个安装你诶 YouTube Studio，个 OBS 个有诶无诶安尼呢？对呢。对啊，而且人拢知影你送啊，真，伊毋是拢有专辑呢。现在遐网络无一定够紧哦。我记得迄边会较熬咧，伊都会使开一个卖钱诶咯，伊搁创遐熬，你敢哦？伊迄毋是拢咧算电动，伊是若是讲电脑迄种电动，毋是迄种诶速度拢足紧诶。所以讲伊诶网络无较好哦。这个我毋知，我无咧去，拢较无咧去。我讲真个，我未去过人恁讲诶种网络咖啡厅呢，我无去过呢。我嘛无去，毋过我听过。讲运气呢，有诶人讲运气好就是好，是运气歹就运气无毋对，
哦，所以有诶是无良心诶，就歹诶。嗯，对哦，无啊，良心的有可能歹伊本来好诶，啊顶一个人可以用歹诶，嘛有可能来讲，嘛有嘛有，可能会，所以是运气诶成分较大。我后来想想诶讲，就会去诶缩缩去，我就讲缩缩去。迄种嘛就差诶。食的我袂食过。那他毋是有包厢吗？包厢迄包厢袂当袂架起来，袂当真正架起来，那你因为伊毋是做迄个，伊毋是做迄个，我白了，叫啥？伊无天崩啦，伊无乌一空啊分开，所以就无隔音的效果。一般敢若要隔音爱有爱分开偌远啊，然后袂使吸着，才有隔音的效果，应该是安尼吧。嘿啊有一种是可能是较日式，可能为日本遐流行的，就是伊是四周围拢有壁，啊毋过无天棚，嘿，大家迄个天棚拢开的，毋是做旅馆，嘿，毋是旅馆，毋是做大的，所以袂当法律规定袂当甲迄个壁完全架起来。嘿，天棚一定爱是开放的，哦，安尼至少天棚爱开放。是。啊，所以是迄个 hotel 的迄种才会使。啊，毋对啊，迄遐无电脑。迄就变做你爱直接对啊。无电脑啊，你那无电脑遐敢若隔音尔，遐敢若隔音尔。好睇有隔音嘛，无电脑安尼。无你嘛看伊隔音好无？有诶隔音无好啊，对无？对啊，是哦，嗯我毋知，有即个迄 game 甲迄个啥，甲无共款。系啊，你若要出去佚佗诶时阵，拢会看迄个 hotel 诶迄个人诶评论啊，都足侪拢写讲哦，这隔音有够好歹，隔壁咧创啥拢听会着，啊，即种诶。隔壁咧欢喜拢听会着。诶，哦，看电视看甲足欢喜啊！哦，啉奶知咯，喂，所以我们当然要去。啊，第个话，好，多谢。虽然毋知有啥要拍过，好算，拍过食好算无啦。因有人讲去睡一间透天诶，我感觉安尼伤贵啊吧？较贵啊！我感觉一定较贵啊！啊，比伊家己母佫较贵呢。爱看是伫倒位？家己去一间厝较紧啦。哈啦，无钱啊！你有地呢？伊一间爱佫较贵吧？你看倒位会当去啊？啊，你啊大就侪勤才都趁钱，互阮有所在大呢。你直接叫伊趁钱互恁开哦，安尼是对啊，毋对啊？无啊，伊毋是要去什物玉玲珑，我袂记。迄毋是你的节目，你的节目你家己，你会互人薪水噻，你会互伊薪水的意思啊？我都叫啥，我袂记咯。恁老爸都要头壳疼啦。啊，伊讲无爱咯啦，所以无差袂记得准准煞。哇！哇！无啊，啊好敢若有记诶，无定着5年后会出来。5年后大家拢毋知倒去倒。你这节目要准备5档哦？无啦，我凊彩讲诶，应该5档嘛袂出来吧？哇，遮用心！哈啦，5档也袂出来哦。搞笑，家己讲家己笑，家己播。买超车，这么经典诶。够好笑诶！嗯。好啦，莫个笑啊！要紧啊，欢喜就笑啊。不要紧欢喜就好耶！哦，这么经典诶。哇！听诶，敢若毋是唱歌，那一直咧摇歌。有可能有一天有摇歌诶节目无？敢若诚趣味。有啊，来当来做。奇怪，会使哦，会使哦。有人讲要做的款，像要做啊，我敢熟悉。西语熟悉啊，假是阿会慧熟悉啊。系啊。啊，西语会使招我做伙去联动无？我嘛想要耍。好啊。虽然我毋知是啥会大，我只是想要耍，无熟悉袂要紧，好耍就好。哦，看你要耍啥？有啊，就爱先练动了后，才熟悉啊，对无？袂使呢，因为我即侪歌拢毋知名，蛮好啊。我不爱参加，我用想着我歌名拢讲袂出来呢。放弃较伤早啦。我用想着我拢毋知歌名，无适合。
都一种的歌啊，你爱想看嘛是华语、台语还是英文的，还是日语的？对啊，我拢无好，因为我听歌拢的。互伊家己放，所以我拢毋知歌名嘛，毋知歌手是啥，所以我感觉无适合算呢。无安尼，咱即马直接来约一条，哇你一定知影的，哇试看觅，你确定我知影？哇我知影还足少的哦。哇！你一定知影。哦，刚讲是欢喜就好，啊袂单就开始约。伤紧啊，伤紧啊！啊，你人伤紧啊啊！哦，真正是哦。你紧来我约着咯，我约着。人生海海，敢需要拢了解。又对啊啦，哎哟，哎呦，哇，这厉害！人都还要走，约着。人都还要走，你就知影。笑死，有够好笑。这个有好笑，这个有好笑，这个有好笑。啊，我一开始约着。哇！讲到最后，就想到顶解火鸡去别人因兜佚佗，嘿，台语传话，啊然后，中午拢听无伊咧讲啥，火鸡到尾嘛拢约会着，有够搞诶。然后你个哎顶摆，对，迄真搞诶，你足搞诶呢，都甲拄啊共款，甲神通咧，通灵哦。心痛。为什？应该是对啊，无为什么拢约会着啊？我听到尾拢听无伊兜都咧讲啥，然后到火鸡诶时阵，雄约着啊，有够搞诶，骗价啦。够搞诶。哦，所以你是要约后一条歌吗？真好哦。繁华的夜都市，灯光闪闪时，歌名是啥？伊人的音乐酒店吗？还是母乳啊？因阮想着你，爱情的恰恰，哦，是爱情的恰恰。就啊，我到底想到什么歌名拢毋对，够好笑，是啊。哇，连经典的嘛。对袂着阵就是通灵。你头前就拄拄的，啊，唱到中午啊毋对，迄无共款。你可能有人叫我影响着，够好笑。有够好笑，有人知影爱情的恰恰呢。啊，还有人讲找一个某人熟悉，这条嘛就经典，真好听。找一个某人熟悉的所在，的所在，烧酒一杯、两杯、三杯，当作是笑亏。后来我唱歌无好听。袂歹。这条我歌词袂记，袂记。哦，这嘛足经典的呢。对啊，我感觉好听呢。哦，马自里暗安。马自里暗暗。暗暗。有啥经典的？金包银啊。金包银的性命，马自里暗暗金包银，较好笑。那歪甲变唱歌台。对啊，不要紧啊，开讲就是安尼，无紧啊。听讲嘛真好耍。哦，头拄仔有讲到，你讲煮米苔目甲煮扁食足像，我就想到今日看到一个扁食的笑亏。咩笑亏？我看我会笑无？嘿，就讲迄个有的扁食，就一粒10块的，叫做扁食；啊，一粒100块的，叫做 expensive。有好笑呢，有好笑。嘿，讲了啊。有好笑呢，袂歹袂歹哦，这个有好笑，这有好笑，这个时阵都爱拍好啊。就是啊，大家唔敢嫌啦。好，也好笑。讲煞。早等笑到我无法度休顿来就唱咯。不要紧啊，都继续唱卖收啊。嘿啊，就笑半点，啉一下水咧。哇！有法度笑1点钟，阮嘛是感觉足够诶。对啊。这嘛是一种你哪会行动发挥我的这个所在，甲你拍服啊！你若笑1点钟的时阵，啊，你爱甲我讲啊，无我无开始笑，我毋知你笑1点钟啊。而且还要笑1点钟啊！有啦，好白讲的啦。如果你若要笑嘛是可以。当然，人家笑1点钟要怎？
安尼火一爱讲就做笑亏呢，无要紧，简单。我看有观众朋友咧提供笑亏啊，啥物有做台北嘅米粉汤拢足粗，是安怎？哎呀，是安怎？是安怎？伊粗甲油应该就是迄个人做较粗做较油吧，刚好分地区。这应该是笑亏吧？这应该是笑亏啦啊，。这是笑亏啊，这是笑亏啊，这是笑亏啊这应该是。笑亏吧？这应该是笑亏哦。哎啊无我会失望台北米粉汤为虾米较足粗诶，拢足粗诶？台北米粉汤为虾米拢足粗？北粗迄是啥？毋知，好，我毋知，恁来放弃，米粉应放该要公布答较重要。案。哦，跟他阿辉也过咧想诶，等伊地我跟你想，我做认真的。粗今摆拍，今摆拍答案，跟他恁来放弃。小个米粉，哈，我真别人咧化烧是吗？嗯，真毋是。别人啥物咧化烧？想无人咧食米粉，你咧化烧，敢若是安尼讲。啊？毋是讲食面啊？人咧食米咧花心啊，，伊是米粉汤诶，我拄仔看毋着，我看做米台北。你做啥物食米台北的哦？那你就要食米台吧？我拄仔看做台北诶米台北，为虾米遮粗？哦，你想要食米台北啊？米粉汤，啊，安尼是毋是迄个别人咧食米粉，你咧化烧？咁甲这有关系？还是别人咧食米台北，你咧化烧？我不要喝酒诶。啊，结果毋是笑亏，是真正咧你是笑问。亏。原来我才是迄个笑伊亏。咧问，我感觉伊咧问。我想规半会叫做波咧。伊讲诶是米粉汤呢。我拄仔当我看做米台北，想讲拄仔咱咧讲米台北，结果伊是米粉汤。安尼台南的小根米粉，敢是算是一种米台吧？哈，无算，我无食过，我莫讲吼，是粗的呢，伊的米粉嘛是粗的呢。爱看伊偌粗啊。哎呀，哦，啊，我无食过，我毋知呢。我计是米台北米粉是油的啊白色的啊。而且伊有诶，伊食起来是甜诶，还是软？哦，因为譬如讲春面线安尼软烧烧，迄都毋是米台北，哦，哦，对吧？我无食过，所以我毋知你讲诶是倒一种。我哦，大概去台南，是你主要应该讲台南嘛？我应该无记毋着吧？我甲袂记诶。我去台南拢黑白食，敢若拄好无食着面。袂紧啊，毋是讲台南啊，我互你你看相片，我看的是这种的呢。好，我看相片，我要去倒看相片。等我者，我想看我要安怎看相片。好，我看伫你食。好，我看起你啊，你来看卖一个。这算米粉吧？对啊，讲是这种米粉，讲是算这种米粉，讲是算米台吧，还是算粗的米粉啊？我无看，我毋知呢。若是我来看，我会甲算做是米台北的一种，因为有够粗。我无看起来像是米台吧呢。哦，还是要问老话啦。好好，你讲好，好好，你讲好。来，讲买加买迄条冰店可有啊，寒人卖冰无一定有。啥物件？做一件？加买的冰店，加买冰店。大家加买迄间，你敢知？毋知？啊台南嘛，你讲倒位？你是讲倒位？台南还是倒？我讲你住的所在附近，哈，你是住足近的啥？无啦，隔壁村尔啦。哦隔壁村啊，真正隔壁村。对啊，隔壁村啊，就是有一个就是村。哦，所以你拢厝边啦？所以鱼有会看到一只好走出来的嘛？会啊，会啊。对啊，哦，君目就会看到一粒头飞出来安尼。哦，恐怖！我就是有够好笑。苗头不会出来就恐怖的呢。救人哦！伊个变一粒头咯。有够好笑，那安尼。放假我敢若无法度变。哇，哎呦，变个大粒咯。大够头，好笑。哦，惊甲你安尼就是饮料是你的暗棍，你就刷起啊！哦，这
大家做恶王哦。我那无去啊。这敢算一种大风车？啊，有算有算有算，有神有神，当时叫我用爱头做表演者。大风车，第一个看到。啊，我个爱表你演。看，你嘛要用头做大风车哦？无法度呢，我身躯无法度离开麦头呢。你无去啊？我哪会无去啊？我叫你要变钟呢。无呢，我人阿姊要无去啊呢。来了吗？哦，你毋是故意的，我计是阿姊要来了。我这时阵是毋是爱帮你配角者？会使会使，对啊，请甲我拖时我爱间帮你多些。配这个，配谁？我。你是毋是讲要配长？结果我加一个我，就无啊。我，我是嘛袂当吗？还是我错觉？你会叮当，你会叮当。我有咧叮当好，可能我嘛怪怪。我向感觉啊，我好了，拄仔毋知安怎骑者，即摆会赢吗？哦，我人还袂出来。你走去边仔去啊？啊，你叫我啊是因为你啊？无，我想讲你头敢若底。对啊对啊，啊，我的头伫对。边啊下骹，我刚刚有去看到一个新的观众，而且我看唔到伊啊。倒位？嗯，被有人被编，敢是变调啊？敢是变调啊？我唔知。有人看起来来乱的啊，咱就爱甲变哦掉。有人来乱的，我看到。嗯，所以讲变调啊？哦，OK。还是我拄仔无咧看迄边，我看到，我毋知发生啥物代志。应该无差，因为你拢看到啊，所以我无差。我无知影嘛无差吼。我真是卡掉，我真系卡掉啊！掉诶，马铃薯老师你电脑拢啊！卡掉诶，马铃薯老师。马铃薯老师是哦，我的电脑的名。原来是安尼。我会无去啊，我会无去啊。对，无你去一电脑段拢无去啊时间啊。？啊，我骗是毋是掉迄恁若伤差迄落连我袂记伊名，连电脑的老师拢感觉一粒头毛咧烧。个，我已经骗掉迄个芝麻铃薯的味啊！打边啊！哎，给等我看到伊。我知哦，这个时阵是毋是虚武要来弹琴咯？哇，真正安尼哦！会使啊，哇，你会使弹的，你会晓弹啥？规气飞机咧无用，互伊无用的，咱即马来。我作用的，敢若马铃薯老师咧无用。哦，是啊。诶，因为我现在是希望你出， test，因为我刚刚嘛卡掉的，应该是你卡我对底卡，因为虚武敢若就另外会顶会动，敢若无影响到这奇怪。应该是 VTS 咧骑。哇，应该是哦，哎呦造出来造出来了，大头，嘿，水只来了，这只嘛够水呢。大头精，因为我毋知伊的名，我毋知伊的名。我叫单回结果恁来无去了，为什么恁来无去？恁来出来。嘿，出来啊！我嘛要大头，我敢若袂动啊，有我会晓动，无代志。有我会。哦，等下。要表演咧，所以敢有需要我弹一下乐器的？看你心情。嘿，看你想要大无？伊敢若好咯。我拄仔佫想讲，毋知要讲啥，我除了爬柑仔，敢若佫想到一个爬比白的方法。爬比白，佮有美角笑。爬比白嘛，会当变做拍鼓的声。啊，是哦，来表演者啊，表演者，这个来，讲要是吗？我想要知伊感影。觉是华语的考卷的，就是剥琵琶，等下我想者，剥几个琵琶，卡几个皮，剥几个琵琶，一个剥皮，就是爬几个皮，啊卡几个，爬几个琵琶，卡几个皮，我感觉我答你好你好啊，我答你好你好啊。听有啊，听有啊。
我听我就不爱打了，伊不就是啊，是要看你表拨演啊。一个琵琶，卡一个皮，念较紧的，伊就变做拨一个琵琶，卡一个皮，拨一个琵琶，一个拨皮，拨一个琵琶，卡一个皮，拨一个琵琶，一个拨皮，就我看这个球，就比吧，安尼。哦，这个几乎那大行拢会响。这都 B-box 啊，哦，就是你会晓爬琵琶嘛，晓爬柑仔，你就会晓 B-box 咯，耶！无啦，哇，够好笑，拢学白白，恁来拢咧学白白，一个啊爬琵琶，一个啊爬柑仔，有够好笑诶。哦，伊哩来啊，哇，感伊谢，利你好，感谢伊利讲了，欢迎你来开感台谢伊利视讲咯。哎，啊，你那变一粒头，一个存一粒头啊。你已经遮快，耶对，你变真久咯。我记得你有变转来咯诶，结果发现你个变一粒头。哎，我要变一粒头，变来变过去，毋知影怎个，敢若雄雄敢若要想着歌咯。哎什，么歌啊？歌什么歌？毋知我毋知，我就一个咻过去的感觉，了都无记。我听过呢，但我叫袂出来。望春，毋是望春。安安，我听过叫袂出名，还是我们欢迎你一下。对啊，对啊，迄首啊，对啊，还是啥物啊？迄名叫啥？郊游。我唔知呢，毋是吧？就是咧欢迎讲落的朋友的意思啊。对对对哎呀对，大家安安，烈雨暗安个伊利暗安，大家暗安，欢迎恁来啊！欢迎欢迎。今日讲台哎嘛，咧开讲，语，嘿，你敢若咧讲废话？嘿，名或者飞机爱开讲，应该是爱开讲。哦，歹势，我毋是咧开讲，我是咧爱开讲，哎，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就是差一个字所以毋对啊。啊，就是差足济对无？我毋是开讲，我是咧爱开讲。哦，安尼讲有差，还是无差？你意思是讲明明都做爱开讲，啊，毋过无咧开讲安尼？喂，应该毋是吧？哦，再这样愈来愈成迄个什么玉玲珑诶，你有个那种玲珑啊，嘿拍迄个鼓就做有迄个气氛，对啊，大家拢叫袂出迄出名，叫到底叫啥？嘿，有名你那种好诶，玲珑，就是玉西有山六零，唔对呢。你是讲蓝玲珑哦？我就是这样讲的，那人玉西人玲珑，你是讲你迄阵是讲玉西人玲珑，玉西人玲珑，有够好笑。你家己好诶。我被笑死啊！但你做这个节目我啊，这笑袂出来啊，是不是大家拢爱画，蛮画出迄种日本的一种面啊？什么意思？视觉系爱你是讲会出现你看咪伤悲，哦？我听无，我缀袂着阵啊。啊，我你看，哦我意思就是刚刚是爱画迄种视觉系的迄种，我今日做工团哦，我刚刚开始看你吧，你要什么型，你就画什么型啊。你介什么款的，就用做什么款的，哦，我你介意会使决定。介意四角形的，就家己画做较细正呢。嘿啊嘿啊，就剩迄个想我共款，好有影呢，有影呢。但是想我就变四角形的，伊可能介四角。哦，我袂讲诶，你爱问会字我毋知。有巧啦。有人咧讲初恋爱情酸甘甜呢。对啊，T 三玉玲珑咧会走即条啊。哦，原来是安尼哦。讲毋对话的时阵，就会走这，就会走这，就会噔，啊人就会跳舞。讲毋对话的人就会去跳前跳舞。哦，我刚才我毋是迄个节目。阮遮会当跳舞的，敢若有虚舞，另外3位拢无才调跳舞。我无得跳。嘿，我敢若晓学爸舞，我袂晓跳舞。我嘛该学爸舞。我毋知咧，我毋是迄个时代，我其实拢无看。好，你嫌咱老，
你嫌阮老，大有，我无嫌你老啦。你讲你毋是即个时代的，毋得即个意思。对啊，你讲唔是这时代，你甲我是阮少无共人。年啦，哦，我要笑死啊！都好是笑我。是少年啦今。仔日是来结完事的，哎哟！看来观众朋友咧哭啊啦，你哪会咱嫌你老咧？阮的真正的，对啊，那观众朋友你老敢是咧讲考，伊是咧笑，好无？伊是笑伤多了，哦，笑到流目屎，应该吧？希望是安尼，希我望是安尼。我唱 K T 啊。我哦，讲，阮的有说人叮当，讲是伊的方面，讲是爱画出安尼。毋免吧？为啥物会笑安尼？这到底跟有啥人玲珑有啥物地在？我想无。无啊，这就是日本的视觉系啊。还是我看毋着所在？我讲看毋着所在。哇哈，你看到你可以我到，刚才看毋着所在，歹势，我看毋着所在，你可以到位，你可以到位嘛。我看着影片，哦，我看毋着，等者我定看。好，你定看，你定看。这个型有够好笑，你确定要写做这型的吗？无啊，伊毋就是即型的。我意思是讲，咱这四个人有像的头毛要遮尔啊长手着。你会甲看听有机会。我想要去看麦呢。哦，是你要唱哦，好好，我无爱唱的迄个就好。我想要去看麦。我头毛有够长，应该是会使。我你嘛嘛有教要唱就我免唱就好了。迄几个有几个无唱，我要做迄个无唱。我弯那头放落来就长的啊。哦，哇哦！我要拔起来，安尼较水。耶耶耶耶！耶毋是台语呢，好，我在讲耶。会使啦，伊会做好用的。我想，耶毋是台语呢，耶敢有台语？无要安怎讲哦，欢喜就会当台语耶啊，嘛是耶。迄就啊，嘿啊，就是欢喜就你个耶还是个啊？搞我自己啊，无啥啊，对无？嘿啦哦，好啦好啦，所以拄则算敢有算是讲毋着啊。都会讲毋着。倒位，我怎么讲对？咁人讲毋对话。耶。哦，你要叫人去头前跳舞啊？你是讲一个换那放落来。那放落。好笑诶！原来伊讲诶做毋着是要唱即条歌。我有海头，应该算是嘛算一种跳舞。所以我马上海头就对。毋对，我海伤暗咯啦，过啊，时间过啊，我遮厉害，都缀袂着阵啊，够好笑诶。原来我家己咧笑。笑。今仔日2点钟嘛过足紧的呢。今天奶奶向2点钟到。开讲就是安尼，雄一时啊就过。安尼，目一年兄就过。啊！真诶呢，我想讲，我会毋知要讲啥，结果小姐已经过啊。我未想讲要讲啥都无啊。我那我袂讲。有够好笑诶，真欢喜。耶！迄时阵是爱来讲一下歌诶。哎呦！好白讲，好白讲，够好笑。哦，这是你要用咧做无广告伫做。这是你要广告咧？我想讲雄开始广告，原来是要广告。广告，广告，你可能较听有我黑白讲，我有当时出书诶黑白念。不要紧，大家拢嘛咧黑白讲，大家都爱看黑白讲诶。有人讲天公伯啊，哎，天公伯，够好笑诶。安尼上尾来问大家，敢有啥物想要宣传的好无？宣传的时间，嘿，为我宣传的时开始好啊。间，为啥开始？为我好啊。好，
我无啥物特别要宣传的，后礼拜有一个新节目啦，有一个我有一个新节目，就是想讲甲迄个较歹清清的，就是要来取笑骂人的内容，放伫迄个会员限定，这个节目好做会来啊，紧走，会来啊，紧走，这名做好，会来紧走，对，就阿辉要来骂人啊，你若惊互我骂着，你就紧走哦。这个意思。我听讲你足侪人就想要听你骂。爱听我骂人批评代志安尼，我感觉这种的人较侪。对啊，所以应该要是有人来看啦吼。是。有啦，你火气遐旺着，甲你的火共款旺。我讲你的名有火。对啥？我就是火，迄个做啥？搞火气。搞火气。那毋是搞火气呢？搞好笑诶！对，你规个人拢是火啊！所以换我讲，还是你还阁要继续讲？或者就是基本上以后迄个节目是会员限定，毋过后礼拜这是头一集，想要互大家偏芳，所以就是这集较特别，是你无买会员，你嘛会当看到。毋过为第二集了后，会来紧走就是爱买会员，才有通看哦。好讲了啊。这个时阵应该来做一下拍扑啊！耶，多谢！我今日互你做气氛组的，多谢。有够好笑的，所以换我吗？好，请。华丽。我有要宣传呢两件代志。第一个是阮的工作室的推特，大家再去加阮的工作室的推特，等下会记会打互恁看。你打。第二个是，等者照出来。第二个是阮的福济文图书馆嘛，会使踮遐看到。我讲完。福济文图书馆。无错，规张好好。这个时阵，我爱甲家己拍扑啊。又好笑诶！我拍完扑啊了，我后一个吗？还是会记要补充什么吗？或者我听到的是讲，迄个大家会使先去追踪咱 Formosa 的这个 Twitter 的口罩。伊毋若是迄个 Formosa 的，就是 Twitter 口罩，伊个有即个福济文图书馆的功能，所以大家若有像我共款，足爱看台文的福济文，会使去遐看。有足侪通看，即摆已经有啊，所以恁会使先点入去看卖。对，无毋对，就是安尼。无毋对，来看。欢迎。哇！有请喜物嘛？喜物。这个后礼拜拜六甲礼拜，我会伫高雄做迄个，我用中文。你用中文，不用紧张。宣传，我感觉宣传你会使用华语，毕竟要互人去看。我无想过这用台语要安怎宣传啦，哎呦！我足好现到底是啥物物件？有法度用台语讲无？好，你先讲。来，12月13跟14，也就是这下一个周末的星期六、星期日，西语会在高雄博二举办的 FFK 的这个展期间，会在里面当小精灵帮忙摆摊，如果大家可以去跟我打个招呼。那大家都结识你呀？我协助的摊位是在摊位406。大家记起来406。对，给你做笔记哦。给你记起来。406，应该是406。叫好406，不是0800，我莫卡唔到，不是要打电话啦，差伤济啊，是要打位啦。406是打位哦，你莫摕去卡电话哦，卡袂通。无啦，我唔知啊，我无卡过，我唔知，我袂讲。
实况6。12月15下周一晚上9点，这个每个月固定的节目与你什么来着？与你尬车拉会在下周一晚上9点开台。这是一个以欧卡2为烟雾弹的杂谈节目。这一次邀请到的是这个翻唱歌手鸟奇来与我们一起聊天。鸟奇，没错，就是那个鸟奇，就是之前有办那个台语 cover 的台语唱歌鉴的那个，赏会的，就是那个鸟奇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耶，我记不记？他说要停止活动，我把他拖出来。太好了，强迫营业，多谢你啊！发通告给我出现的，你搞出来有够搞，对，搞出来。有！OK，够搞诶！ 12月29星期一，一样是晚上9点会跟翻唱歌手包包还有 VTuber 小毛年度的打 A 配，哇哦，都是年度的事情，年度的打 A 配，A 配 A 配，搞搞，看一下，好，宣传结束。还有一个，搞那个现在推特的这个我要怎么形容这个东西？有点羞耻。哦，我知道，就是不是有那种可以转推或是按爱心，然后那个数量到达一定程度就会画一些穿特别的衣服的。我有发脚。大家自己去看他的推特。对，这个可能你是不是不敢讲啊？我有点害羞。那你讲模糊一点好了。就是会穿一些衣服。对，会穿一些衣服，很biang biang的。他会看我有没有时间做这个东西，如果有的话就会看到这个身体穿，如果没有的话就是看到另一个身体穿。哇哇哦，看我有没有时间。哇哦，看他的诚意哦。应该拍不到哦。金拍不到。糟糕好，宣传结束。OK。好，结束拍的。激素嘛，甲咱拍的。安尼，请问君爸敢有啥想要宣传的代志啊？我即摆搁咧和我的经纪人咧讨论一寡物件，但是未使讲。就是要互大家的礼物啦，就是要互大家的礼物，所以讲即摆搁咧讨论中。哇，安尼大家都偷偷期待着的。礼物赞哦，今日拍拖仔者，恭喜哦，有礼物呢。内容是秘密的对，对啊。哦，秘密赞，大家有惊喜会出现。好了，拍拖仔者吼，莫个拍过咯，我感觉应该想讲吼，林南麦伫拍过就差。无啊，我袂感觉就差，我感觉就好算诶。啊是哦，啊你会使做回算啊？是咧，我感觉袂啊，袂就差诶啊。了解。就差我嘛毋知。你在先水杯啊？嘿哦。无先水杯是种咧。不是热的。我哪会讲？我袂讲，我袂先水配，我先水配爱付钱。爱拿钱才会使，迄是种咧。我拿钱靠水配呢。嘿。有人讲介迄落啊叫，好笑啊！你开始有迄个发觉的 face 出现啊，你家己处理。杨哥，我感觉我较搞学迄落英文叫声呢。哦，这样啊，你毋是录你哦，好啦，不要紧，互你表演。我讲学嘛，我毋是叫我叫嘛是。我感觉英文就行诶。搞行，应该有吧？我感觉。我感觉我英文就行。我那是我听是咩声？英文声应该有行吧？毋是咩啊？我看是咩呢？哦，还是咩啊？我记迄。我之前学猫仔的声，有人讲伊分会出这家猫，还是讲
路上的鸡猫呢，我分袂出来，我想猫啊，够有分，有分，哦，迄分得出来。真正假的？安怎说我迄个时阵一个是，啊一个是，伊讲一个家猫，一个鸡仔路的猫，这是有专业吧？第二个是鸡仔猫呢？是啊，我记得是第一个，感觉听起来较歹，我毋知啦，我毋知，因为我无饲猫，所以我毋知。诶饲猫应该去问饲猫的吼，饲鸟嘛分袂出来呢。结果饲猫伊讲伊分袂出来。鸡仔猫会甲你哈气啊，会甲你歹啊，前几工就直接互我歹过啊，互我歹啊。互你歹啊！所以歹才是家猫。哦我想讲是你去嚇別人鸡猫啊！我刚来嚇別人，敢若是貓咧嚇，我敢若會呢，好嘛是一種敢若鳥，會，敢我嘛是若會哦。猫啊，对啊，好是一種鳥啊，這無問題。莫怪火雞感覺是阿好去講下，係啊，有可能啊。有畫面呢，有畫面。嘿，伊毋那會曉扇喙尾，即馬還有下的功能，公功鳥。能。搞笑可以就嗨嗨，哇哇哇！哇！安尼咱就所以是宣傳了啊，就是有一個秘密的禮物，袂當甲大家講安尼。秘密的禮物，啊，都有別項嗎？還是酸感料？有別項。無啊，就安尼。 OK，哦，抓就是我含人間的同事咱要出去佚佗，愛我。哇哦，哦，要電一個就對啊，炫耀一下。歡歡喜喜要出去佚佗，所以要講是假是，我就講安尼我應該是穿種一種日本就是咩個講，就是 JK 吧，我應該是穿 JK 行做伙出去我個佚佗安尼。哦，穿好水水去佚佗安尼。哎呦，啊，係啊，穿好水水呢，讚，係啊，好啊省。好啊。誒，啊是應該講好啊省。有人講阿好出些海，現在伊要買呢。哇，這有起草呢，會使呢。哦，你有我試過嗎？記起來，就等住我記起來。嘿，緊寫起來，緊這寫起來。人怪怪，真是喊，我有機會你的蝦會先會走出來咯。下完要實現咯，讚！恭喜！你一個講牛的牛，我感覺我牛敢若模好量無像，我袂曉模仿牛。我嘛袂曉哦。牛哦，雖然我有甲牛敢若是模是嗎？對啊，我我去看覓。哦，冇，有淡薄像咧。這是貓誒，我到很貓還你到底鳥還是叫這個聲哦？對啊，伊聲音就是安尼啊。誒，冇，會點我來我邊啊迄是？貓的聲，貓。會點我邊啊？好啊，他真心都袂講啊。我記得你要叫伊示範互阮聽咧。這有像。愈聽愈像咧。模仿動物。係啊，冇，剛才聽我已經鼻著迄個牛的味啊。有人講一模一樣咧，誒，一模一樣。到底倒一個一模一樣，我攏毋知是倒一個。開始鼻著牛屎味。哦，牛屎味，牛屎其實無啥會臭呢，啊是真哦，正假？我記伊足臭的呢，還是伊的牛屎身軀咧臭？其實袂臭，好像毋是牛屎會的味。臭的是伊的身軀，哦，真正是身軀臭，毋是牛屎臭。我凊彩講過對，我啊，運氣那只好對。係恭喜。有在講來唱迄首歌，什麼歌？我袂曉出是啥物唱這首歌？啊，對一首。這幾首虎視眈眈。啊，有人咧